你看，我加培根哦，培根哎，好像要加培根呢。好吃，其实不加也可以。你说培根吗？三心二意，是一个幻影。打脸我自己啊！我打脸自己。招牌吃起来，哎，是感觉好像很厉害，那个切起来的那个就不太一样喽。你看，我加培根哦，培根哎，好像要加培根呢。培根也很加分，培根的存在很加分，培根就会有一点脆口，然后咬一咬就会有带一点点那个咸味，那个味味还是明显的，对，是互相帮忙的那种。它一开始最强烈的味道还是肉桂，挤下之后等它的肉桂那个香味慢慢散去之后，它那个培根才进来。其实我也是觉得头要加培根，它就是已经加好了没？肉桂粉它里面的作用。 好像肉松，没有糖的肉桂粉的香气，它甜味都在表面，加了一点点枫糖。而且我喜欢它肉桂卷的面包的质地耶，软软松松。它把它淋了一层枫糖之后，它最外面那层反而有脆脆的感觉。这个就是那个应该是甜的，巧克力吃看甜的。这个感觉的面包的质地又不一样，它很 Q， 而且有一层一层的，所以那个空气感吃得出来，而且上面的那个 cream cheese， 是有带酸的解腻，所以吃起来是舒服的。好吃，其实不加也可以。你说培根吗？三心二意，是一个幻影。打脸我自己啊！我打脸自己。它就比前面面包更湿湿软软。对，甚至可以单吃面包。这个面包很强，很强。它的乳酪酱非常像优格酱，跟甜度没那么高，然后带了一点酸。 我觉得它巧克力酱有特别用，没有那么甜的巧克力酱，它跟肉桂搭在一起，巧克力的那个苦味反而变得很明显。这个好好吃，我好像更喜欢这个哎。我们刚刚吃的这个甜的，再回去吃咸的，更好吃。我们没有在开玩笑。培根味好浓哦。对啊。是哎，刚刚应该先吃甜的，再吃这个。来，阿布鲁派。哦，好酥，好酥，好酥，酥耶。哦。 哇，像切到可颂那种可颂，可颂，好酥哦，嗯，好高级哦，皮听得出来那个有够酥的，嗯，所以水分都是来自里面的那个一块一块的苹果，它里面的那个苹果馅。 没有我想象中酸度那么高，它反而就是给你那种水果原味香甜的感觉，哇，超好吃，嗯，很香哦，包子面包，它是会用撕的，哎，好像蛋糕哦，像布丁面包 Q 的，哦，是哦，好特别哦，我们还有口味，我试试看，它比它长得好吃非常多，因为大家会看起来绿绿的，对，看起来像青苔啊，是，哈哈，青苔，礼貌的。 它里面是面包体，但吃起来超像抹茶，Q 的。它的抹茶是给你那种抹茶粉直接撒上去，不加奶的。它的奶味来自面包，触感。很特别，对不对？与它有一点类似像那个酥鸭玩具那个海绵，有没有？那个黏要去那种感觉。好吃。面包一颗一颗泡在那个抹茶，然后慢慢吸收，然后水分跟那个真正的抹茶的香气都锁在里面，那种。哦，这个好好吃哦。这个面包口感有点太魔性，我停不下来。 一颗一颗的，就真的是，而且厉害就是很难，点点一口接一口，但是确实可以。它好疗愈哦，它已经是第四样了，超好吃，超级好吃哎。